一点概念而已。我这边顺便也会讲到直线方程式的修法，如果你还记得的话这有两条直线，它们是互相平行的。那在 L 上面呢 ，L prime 上面呢，我找一个向量，找一个向量。假设这个向量呢，我把它叫做 U 向量哈。那 U 向量的坐标叫做 A 跟 B。好，那在 L 上面呢，它有一个点的坐标，假设这叫 P 点，我坐标给它 S0、Y0。这两个向量平行的话，请问你 L 上面我可不可以找到一个向量跟这个 U 向量平行？可以。可是只有一个点，可不可以写向量？没有办法，我没有办法写向量。所以我在 L 上面假设还有另外一个点，我把它叫做 Q 点。那 Q 点坐标我就把它叫做 SY。那现在这时候是不是有两个点呢？那这两个点我就可以来写向量了。好，所以这两个向量跟 U 向量实际上都是这样怎样平行。所以我写出 PQ 的向量，把 PQ 向量写出来 ，Q 向量终点写到起点，所以是 S 减掉 S0，Y 减掉 Y0。那这时候我就知道，这两个平行的话 ，PQ 向量当然跟 U 向量会不会平行？会。那会平行的话，我们之前有讲过，两个向量平行的话，坐标会成比例，所以我们可以令我的 PQ 向量呢，可以等于 U 向量的 T 倍。所以这样一写的话 ，PQ 向量就写成 x 减 S0，y 减掉 Y0，会等于 T 倍的 U 向量。U 向量等于 AB 的话，把 T 乘进去，所以就可以写成 AT BT。那这两个向量是不是相等？向量相等的话怎么样 ？S 坐标会等于 S 坐标 ，Y 坐标会等于 Y 坐标。所以这时候你会发现 x 减 S0就会等于 AT。Y 减掉 Y0就等于 VT， 所以你把 S0移项过去，移项过去的目的在哪边？移项过去以后变成 S0加上 AT，Y 会等于 Y0加上 VT。这时候你会发现 X 跟 Y 是指谁 ？L 上面的任意有一个点 Q 点的坐标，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论。在 L 上面任意的一个点，我可以用这个方式呢把它表示出来。那这个我们就把它叫做直线的参数式。好，那老师把整个重写一遍哈。L 的写法，我可以这样的方式来表示它 ：x 等于 S0加上 AT，y 会等于 Y0加上 VT。那这个 t 呢是一个实数。这里一定要把它写下来哦。所以这第一个我们学到的一个概念。好，那这个概念为什么可以用在直线参数上面来表示？因为我们以前写的参数那个直线的写法不是写成ax 加 b2 加 c 等于0吗？是这样一个标准的写法吗？可是现在这样的一个写法，它也是要做一个直线的方程式。不过因为它是参数写法，所以我们把它叫做参数式。那这两个概念我怎么去对应？等一下我们在解题目的时候，我们已经讲到。这边老师要先谈一个东西，这个 t 是实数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 t 是实数，它可以任意数，我们来找几个特别的点，好，注意看找几个特别的点。第一个 t 等于0的时候，我的 L，x 等于多少 ，y 等于多少 ？S 等于 S0，y 等于谁 ？Y0，t 等于0带进去是不是0？S 等于 S0，y 等于谁？Y0，所以这时候指的是哪一个点？这个时候指的是 P 点坐标。如果当 t 等于0的时候，指的就是 P 点了。第二个，如果 t 等于1的时候呢，要出现 S 会等于 S0加上 t，y 会等于 Y0加上 t。抱歉啊，一个是加 a， 一个是加 b， 抱歉。好，那加 a 跟加 b 代表什么意思 ？a、b 是不是一个向量？所以这时候 S0加 a，y0加 b， 实际上是不是把我们原来的坐标往上加一个 a 的单位？
那这 a 个单位是指谁？是那个 u 向量吧？那我现在 t， 因为我们刚刚讲，PQ 会等于 t 倍的 u 向量，那现在 t 等于1的话，表示 PQ 会等于 u 向量，是不是这意思 ？PQ 向量会等于 u 向量，那 P 点知道 S 0 Y 0 ，U 的向量 a 跟 b 我也知道，那 S 跟 Y 是不是指谁 ？Q 点的坐标，所以这个地方指的是 Q 点。好，我们刚刚谈这两个，当然还会讲到 t 大于1或者是 t 等于-1的一个情况。那在这个部分呢，我希望各位先把这三个东西把它记一下 ，S 等于 S 0加 AT，Y 等于 Y 0加 T， 这是一个直线的一个参数式的写法。那简单点讲就是说 ，S 0跟 Y 0是指直线上面的任何一个点。那这里的 A 跟 B 指的是我这个直线跟这个直线平行的一个向量。那这个向量我们会给它一个特别的名称，叫做方向向量。啊，直线的这个 U 呢，给它特别名称叫做方向向量。好，所以我今天要把一个直线参数式写出来，要有两个条件。第一个，我要找到直线上面的任何一个点；第二个，我要知道直线的方向向量。那直线方向向量怎么找？第一个，跟直线平行的向量可以当做方向向量；第二个，直线上面任意两个点，我也可以决定当做它的方向向量。啊，这个概念把它记一下。好，那你需要补充，把它补充一下。我们等一下来讲例题。